来看高雄的小港机场国际航厦已经使用27档了，严格最近3档来只要落雨就会漏水。昨高雄落大水雨，出境大厅佮有登机门的附近，拢有所在会漏水。今仔早起佮会滴水。小港机场是表示讲已经有编5800万的防水工程的预算，等下规划咯。 出境大厅的邮局边仔坑管内底卡大步伫吸水。2到透早，高雄虽然已经无落雨，但向小港机场天棚看去，煞搁伫矗矗滴。作为南部的国际机场，每到大雨就漏水，互民众感觉真落差，嘛烦恼出道。会怕滑倒，然后也影响就是出入境的旅客啊。国际的机场，很多人在经过我们这边，落水的话，毕竟对我们形象也不好啊，还是要做改善啊。 空桥头前的走廊牌滚啊卡特塑胶地仔的纸箱伫接漏水，高雄200几天一直落大雨，造成机场出境大厅甲登机门附近等所在漏水。启用大约27档的小港机场国际航厦，今年漏水问题已经出现3档外。小港机场回应，今年有偏防水工程的预算。大雨造成机场漏水的问题。 高雄机场在今年113年已经编列5800万的预算，要来办理国际航厦防水的工程。目前是在办理规划设计作业中。天候条件允许的话，我们会先做紧急的漏水处理。 登机门附近的纸箱29已经收掉，但大厅地板去放着小心涂骹骨的警示牌。机场管理人员向驻站单位甲旅客会室的，表示天气稳准的话，会紧急先处理漏水，但旅客还是希望赶紧改善，让国际机场恢复应该有的水准。记者陈焕武、柯正俊高雄报道。